咳嗽是许多孩子的家常便饭，尤其是在换季的时候，有些孩子一天到晚咳嗽不断，父母以为是着凉感冒了，但服用感冒药后却不见效果。孩子反复慢性咳嗽的背后到底有哪些原因呢？咳嗽是儿科呼吸系统疾病最常见的症状之一，以咳嗽为主要症状就诊者约占儿科门诊总量的20%。就咳嗽本身而言，它是人体呼吸道一种很重要的保护性行为。当呼吸道内存在分泌物或异物时，通过咳嗽可以将它们清除，这对人体是有益的。但过于频繁的咳嗽会影响小儿休息和睡眠，消耗体力，长期睡眠不好，还会影响生长发育，因此轻视不得。咳嗽常见的原因包括：一、呼吸道感染，这是小儿急性咳嗽最常见的病因。急性上呼吸道感染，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感冒，多为病毒感染，一次上感后黏膜损伤的修复需要3-7周，因此咳嗽可持续数周。同时病毒感染可以损伤气道上皮细胞，诱发暂时性气道高反应性，患儿虽非哮喘，但也可伴哮鸣及可逆性气道阻塞。这种小儿常常有免疫功能低下，如果不当，上呼吸道的炎症可向下发展，气管、支气管也受累，表现为咳嗽伴有痰，肺部可能有罗音。另外，婴幼儿呼吸道局部及全身免疫功能不完善，也是造成呼吸道反复感染的原因之一，特别是合并有营养不良、佝偻病、维生素 A、锌或铁缺乏的患儿，呼吸道感染后千言不愈，需要同时并存疾病。2、鼻后滴漏综合征，许多家长认为小儿咳嗽是因为肺和气管有了问题，其实小儿鼻窦发炎也会导致咳嗽。鼻后滴漏综合征就是常见的一种，它是鼻腔或鼻窦疾患形成的分泌物通过鼻后孔流进咽喉部，从而刺激咽喉部引起的临床综合征。引起儿童鼻后滴漏综合征的原发病主要包括过敏性鼻炎及慢性鼻窦炎、腺样体炎，表现为发作性或持续性咳嗽，白天以咳嗽为主，入睡后症状减轻或消失，半过度半咳痰，经常鼻塞、流涕、咽干、有异物感或夜后鼻黏液附着感，少数患儿有头痛、头晕和长期低热。鼻后滴漏综合征引起的咳嗽约占慢性咳嗽的41%，因此慢性咳嗽患者合并有鼻部症状时，应进行鼻腔、鼻窦等检查，以明确诊断。及时。3、咳嗽变异性哮喘，咳嗽变异性哮喘又名免疫性哮喘，是哮喘的一种潜在形式，是引起小儿慢性咳嗽的常见病之一。若干年后可能发展成为典型哮喘，因其唯一症状是慢性咳嗽，极易误诊为其他呼吸道疾病，导致误诊误治。此症不同于典型哮喘之处是指干咳而无哮鸣，表现为持续咳嗽达1个月以上，常在夜间和清晨发作，运动、大声说笑、遇冷空气或特殊气味后加重，无感染征象，长时间抗生素无效，支气管扩张剂进行诊断，性可以使咳嗽发作缓解。常有个人或家族过敏史、家族哮喘病史，肺功能检查有助于诊断。4、精神性咳嗽，少数小儿慢性干咳为精神性咳嗽，无任何病因。其咳嗽的特点是音响大、似鹅叫，父母及其他人越注意咳越频，夜眠时或注意其他事物时则一声不咳。这种病人大多为5岁以上聪明伶俐的孩子，常伴有躯体方面其他症状，同学、老师、家长等因其频咳而不安，特别是家长常因其咳嗽到许多找医生看病，反而加重其咳嗽并形成恶性循环。这种患儿以心理疏导为主。此外，过敏、胃内酸性物质、逆向反流等均可引起咳嗽。总之，引起咳嗽的病因多种多样，应查清原因后再。不要一看到孩子咳嗽就用抗生素或者咳药，也不要过度服用凉茶或借口。从中医角度来分析，
咳嗽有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之分，而外感咳嗽又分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不同类型的咳嗽在用药上是完全不同的。这里教家长一个简单的区分方法，就是观察孩子的舌苔，如果舌苔是白的，则是风寒咳嗽，说明孩子寒重，这时应吃一些温热化痰止咳的食物，如生姜、豆豉、杏仁等。如果孩子的舌苔是黄、红，则是风热咳嗽，说明孩子内热较大，应吃一些清肺化痰止咳的食物，如萝卜、梨汁、枇杷等。内伤咳嗽多为久咳反复发作的咳嗽，这时家长应注意给孩子吃一些调理脾胃、补肾、补肺气的食物，如党参、百合、山药、杏仁、猪肺汤等。少养宠物，保持室内干爽，不用地毯，避免被动吸烟，也是预防小儿慢性咳嗽的有效方法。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